开一个二十斤的工程。香了。看看这两个熟没熟啊？他说这两个熟了。我是不是应该给他吃？没熟。祝大家端午节安康，来两个小粽子，叫粽子，天，话都不会说。芥末味儿的。粽子。一口的事儿。小人称来饱了。老公做的爆头，我说没熟，他偏说熟了。一个劲的跟我犟，大米都没熟。